第771章谭云 VS 夏权。小说逆天至尊，作者枯崖雨木。旋即拓跋盈盈裙角飞扬，宛如白衣仙子飘落在高台上，他的视线中没有任何人，有的只是对着峰巅上的谭云莞尔一笑。这是一种藐视一切的笑，亦是一种妖功般的笑。这种笑容谭云尤为熟悉，昔日拓跋盈盈还是天族神主时，他每次带领诸神帮谭云打天下，在助谭云登上鸿蒙至尊的过程中，尽管他时常负伤，可每次都是攻无不克，战无不胜。每一次天族神主凯旋归来时，无论是负伤多重，他都会对谭云透露着这种笑意。谭云清楚自己权力之下不惧怕参加十脉大比的任何人，唯独拓跋盈盈除外。他更加清楚以自己圣魂境三重实力，断然不是八重境拓跋盈盈的对手。没有别的原因，仅仅是因为他昔日乃是天族神主谭云麾下最强的悍将，谋臣没有之一，故而圣魂境八重的拓跋盈盈能轻而易举击杀九重境的武兵，谭云毫不意外。玉楼上，沈素冰俯视着拓跋盈盈，美眸中流露出深深的震撼之色。其他首席亦是如此，好玄奥的功法，一指灭杀。澹台玄众目光赞许，暗道鱼儿的表妹不简单，不简单呐。此刻峰巅上300万弟子陷入了短暂寂静，过后轰然爆发出一阵惊呼声。拓跋盈盈好强横的实力，仅仅一招就击杀了武兵。是是啊，太不可思议了，看来他是此度大比中的一匹黑马了。众弟子议论纷纷之际，参加大比的所有弟子死死地凝视着台上的拓跋盈盈，脑海中不断浮现出方才拓跋盈盈躲剑杀人的过程，所有人神色不禁凝重了几分，但也只是凝重而已。武贤帝夏权站在峰巅上，看着台上武兵的尸体，目光悲痛地呐喊着。武兵和他情同手足，看到兄弟惨死，他悲愤不已，一双蕴含着无尽杀意的泪眼像是困兽般盯着拓跋盈盈。然而接下来拓跋盈盈的举动让夏权面红耳赤。拓跋盈盈冷冷地凝视着夏权，背齿轻启，不堪一击。说着拓跋盈盈轻轻地踩着武兵尸体向前迈出一步。砰，尸体立即爆炸开来，化为漫天飞射的碎骨血液。贱人，他已经死了，你还如此残忍对他。夏权声嘶力竭咆哮道，若非是大比，他真的很想冲上去灭了拓跋盈盈。拓跋盈盈你放肆。玉楼上，宇文峰君暴跳如雷，根据大比规则，武兵已死，你便不能再出手。你这个恶毒的女子。宇文峰君此话一出，拓跋盈盈立即遭到了所有执法弟子的斥责。可拓跋盈盈随后的一句话令宇文峰君无地自容。他昂视着宇文峰君，淡淡道，您身为执法大长老，连大比规则也会记错，真是令晚辈吃惊。若您人老忘事，晚辈不介意给您讲一下规则。一规则，对决双方其中一方死亡时，您应该宣布大比结束。可方才晚辈战胜他后，整整等了三息时间，您依旧未宣布。而晚辈眼拙，并不认为武兵已死，故而再补了一脚，又有何不可？闻言，澹台玄众暗道，好一个伶牙俐齿的丫头。反观宇文峰君，气得老脸铁青，可他不得不承认拓跋盈盈抓住了规则漏洞。拓跋盈盈，你强词，宇文峰君刚一开口便被拓跋盈盈淡淡的打断，您说晚辈强词夺理也好，说晚辈巧言诡辩也罢，但您都得承认晚辈没有做错，不是吗？晚辈奉劝您别再说下去了，否则您更会脸面无光。拓跋盈盈不温不火的语速口吻，无疑的当众狠狠地抽了宇文峰君一记耳光。话罢，拓跋盈盈飘然飞落在谭云身旁，不再理会宇文峰君。宇文峰君气得上气不接下气，大声道，第一场第二局大比开始。话音甫落，执法弟子们大吼震天，大师兄杀了他，为赵圣子宇文圣子报仇，大师兄杀了他。夏权左手微微抬起，当时众执法弟子安静了下来，他扫视执法弟子们斩钉截铁道，放心，我会的，只要他上了台，夏某便不会给他逃下去的机会。夏权话音甫落，身旁传来谭云的冷漠之音，放心，你不会的。
你也放心，我谭云绝不逃命认输，我命在台上等你来取。谭云徐徐迈出一步，便跨越了3000丈虚空，出现在高台之上，接着眼神中划过一抹狡黠，凌空飞过30000丈虚空，飞落在高台边沿。这一幕令人执法弟子耻笑不已。谭云，你逃那么远干嘛？你不就是想在我们大师兄跃上高台时好逃下高台啊？就是你刚刚还说绝不逃命认输，现在却逃到30000丈外的边缘，准备随时逃命，你这不是自己打自己脸吗？众弟子耻笑之际，高台上坛台悬众，各大首席亦是迷惑不已，不知谭云这是要做什么。十大首席坛台悬众对谭云的脾性还是有些了解的，他们觉得谭云不是那种前一刻还信誓旦旦要与下拳决战，下一刻却逃命的人。可是众高层想来思去，却搞不懂谭云用意何在。峰巅上，穆梦逸、钟无师遥手牵手望着谭云，眸子里流露出深深的担忧。在他们心中，自己的男人赢不赢都不重要，只要能活下来就好。峰巅上，夏权合上了眼睛，低声自语道：赵圣子、宇文圣子，只要谭云不逃下高台认输，大师兄我一定为你们报仇。话罢，夏权猛然睁开眼睛，怒笑道：谭云，你若是个男人就别逃。嗖，夏权浑身空间之力弥漫而出，令虚空迅即扭曲，他仿佛无视虚空的束缚，带着震碎的虚空自峰巅上腾空而起，化为一道残影，速度快到了极致，朝对面高台边沿的谭云冲去。显然他想要以最快的速度击杀谭云，不给谭云逃下台的时间。嗡嗡，虚空震颤，仅仅眨眼间，夏权已经飞渡了1000丈虚空，他自负只需给他半息间，便可再飞渡20000丈虚空捏死谭云。这一刻，就当多数人认为谭云不战而退时，接下来发生的一幕深深地震撼着众人的心灵。本章完。第772章空间九龙禁锢术。小说逆天至尊。作者枯崖雨木。老天，这怎么可能？天哪，谭云他是如何做到的？众弟子难以置信之际，玉楼上的坛台悬众和沈素冰、冯倾城等十大首席、宇文峰君齐齐起身。徒儿小心！宇文峰君厉声呼喊。在众人视线中，谭云发现夏权距离自己还剩20000丈虚空时，他嘴角漾起一抹冷笑，施展了鸿蒙神步。顿时他自高台边沿瞬间消失，下一瞬他抡起右臂便跨过了20000丈距离，出现在毫无防备的夏权身旁。给老子去死！怒笑之中，谭云从夏权身侧一闪而过，甩动的右臂狠狠地抽在夏权咽喉上。此刻任何人都未料到谭云可以顺跨20000丈虚空，而夏权更加想不到。砰，操，一声巨响中伴随着谭云的郁闷怒骂声。但见谭云右臂砸中夏权颈部的刹那，夏权体表迅即幻化出一套防御型的黑色铠甲，谭云的右臂砸在了夏权护颈之上，顿时黑色铠甲内爆发出一阵光幕，而夏权口喷鲜血被砸飞数千丈虚空，身体一旋，神色惊恐的凌空而立。此刻谭云足踏虚空而立，甩动了一下胀痛的右臂，似笑非笑地看着夏权。如今谭云清楚，要成为第一，后面定然会经历一场场大战，自己底牌越晚使用越好，提前暴露底牌敌人便会有准备。此外谭云清楚四阶巅峰的鸿蒙火焰，四阶大成的鸿蒙冰焰，现在面对圣魂境九重大圆满的对手只能是鸡肋，只有自己和拓跋莹莹包揽第一第二，待得到冰属性火属性的奖励火种，再给鸿蒙火焰鸿蒙冰焰吞噬，迈入五阶，届时两大鸿蒙之焰才能成为自己灭敌的一大助力。此刻夏权顾不上擦拭嘴角血液，心有余悸盯着谭云。他清楚若非自己有上品尊气铠甲护体，否则方才谭云就不是将自己震伤那么简单了，自己将会死亡。心悸过后，夏权猖狂而笑：谭云啊谭云，若非我有铠甲护体，刚刚我大意之下还真着了你的道，被你偷袭而死。你没有想到我有铠甲护体吧？哈哈哈。
现在在我防备之下，你休想偷袭我第二次。若你方才逃下高台，我还真拿你没办法。不过现在……不待下拳话罢，便被谭云冷笑截断。不过现在你依然要死。鸿蒙是神剑诀。谭云嘴唇无声而动，顿然在谭台玄众、沈素兵、冯倾城等所有宗门高层震惊的目光中，感受到谭云的气息节节攀升。圣魂境四重、五重、六重，很快突破了八重，直到圣魂境九重才停了下来。包括夏泉在内的所有人清晰地记得，五年半前谭云在毁灭之台上与上千人生死决战时，当时神魂境四重的谭云也是因为气息疯狂暴涨后施展了某种剑诀，击杀了所有人。这一刻虽然夏泉、谭台玄众等所有人知道谭云真正发威之时气息会疯狂暴涨，但怎么都未想到圣魂境三重的谭云会将气息递增到圣魂境九重。只有谭云清楚自己灵魂强大程度媲美圣魂境九重，故而施展鸿蒙是神剑诀时才会境界暴涨。圣魂境九重气息又如何？我夏泉怕不成？身穿黑色铠甲的夏泉虎躯一震，怒笑道：徒儿不要大意。玉楼上，宇文峰君神色凝重地提醒道：不要有所保留。徒儿遵命。夏泉应声后，右手持剑，左手自胸前画成一道道玄奥的轨迹后，倏然结印，低吼道：空间九龙禁锢术。嗡，虚空扭曲，方圆万丈虚空内疾风呼啸，虚空中爬满了巨大蜘蛛网般的漆黑裂纹。嗷！紧接着，伴随着一道仿佛来自于远古时期的龙吟声，一条粗达十丈、长达千丈由空间之力凝聚而成的透明巨龙，自下拳头颅内钻出，盘旋在它上空。空间之力巨龙游弋之时，一片片虚空纷纷崩塌，气势骇然至极。嗷嗷！刹那间，又有八道龙吟声传出时，接连八条空间巨龙从下拳体内钻出。嗷！九条空间巨龙在苍穹中游弋咆哮中，对着谭云飞扑而去。那庞大身躯碾爆了虚空，高台之上的虚空像是一面巨镜，崩裂出了九道巨大的漆黑裂痕。空间巨龙还未冲到谭云面前，谭云便感受到一股股无形的禁锢之力犹如无形的潮水压迫而来。与此同时，夏泉右手持剑狞笑着迸射向苍穹之中，带着一道长达数百丈的璀璨剑芒俯冲而下，朝谭云杀去。天哪，我们大师兄竟然凝聚出九条空间巨龙，将空间九龙禁锢术修炼到了极致。没错，我们大师兄不仅是空间属性极品资质，且天赋惊人。据说九条空间之龙禁锢之下，即便是圣魂境大圆满中的强者也会被禁锢无法动弹，只有被宰杀的份。谭云这次死定了。耳畔盘旋着众执法弟子的声音，谭台玄众、沈素兵神色前所未有的凝重。峰巅上，拓跋盈盈看着神色焦虑的中午诗瑶、穆梦逸声若闻吟道：两位嫂嫂不必担心，我相信我哥，除非他自己想输，否则就凭下拳还赢了不了他。谭云，你死定了。苍穹中带着数百丈璀璨剑芒朝谭云俯冲杀去的下拳发出了胜利笑声，放弃无谓的挣扎吧。谭云凌空而立，右手一翻，紫色飞剑出现在手，他面对下拳的笑声付之一笑，顿时体内涌出了一股金蟒般的金之力。旋即一道深绿的木之力，一道深蓝的水之力，一道赤红的火之力，一道褐色的土之力，和一道风之力，一道雷之力，九种五光十色的属性之力疯狂涌入了谭云手中的飞剑小子内。此刻九条空间巨龙带着一片片龟裂的虚空已经冲向了谭云，同时苍穹中力斩而下的剑芒眼看就要吞噬谭云。本章完。第773章彻底惊悚。小说逆天至尊，作者枯崖雨木。千钧一发之际，谭云神色肃穆，心声大喝：九脉是仙。虚空中，谭云朝贯穿虚空而来的九条空间巨龙持剑隔空一旋，立时九道长达千丈的九脉璀璨剑芒自紫色飞剑内爆发而出的刹那，方圆万余丈内的虚空开始一片片崩塌。嗡！
蕴含着恐怖气息的九道九脉璀璨剑芒，带着无与伦比般的威能，分别迎面斩在了九条空间巨龙的身躯上。轰隆轰隆隆，当时随着九道撼天动地的巨响，九道九脉剑芒与九条空间巨龙便一同毁灭无形了。那九团余威爆发开来，光速朝峰巅上席卷而去，吞没了靠近悬崖边的千名神魂境弟子。噗噗噗，上千名神魂境弟子在余威之中像是滔天骇浪中的扁舟，口喷鲜血，被轰飞数百丈，毫无还手之力地砸落在峰巅上。所幸伤势并不严重，眼见此幕，靠近峰巅的数万弟子纷纷后退。这一刻没人在乎受伤的弟子，因为众人屏住呼吸，目不转睛盯着台上谭云和执法弟子第一强者的角逐。高台上空，当空间九龙禁锢术被破除后，谭云感受到空间束缚之力荡然无存，他急忙凌空倒腾，躲避力斩而下的数百丈霸道剑芒。鸿蒙神步，谭云倒射中，他的胸膛几乎是贴着剑芒，险之又险地躲避了开来。砰，沉闷巨响中，整座三万丈剑方的高台在站立着，却是剑芒斩杀谭云，斩空后轰斩于台。谭云，你居然破掉了我的禁锢术！持剑踏空的夏泉难以置信的惊叫声被响彻苍穹的一道漠然之音打断。就这点本事还想杀老子？你真的太天真了。此刻谭云足踏虚空，白袍猎猎，凌乱的发丝遮住了他的双目，却无法遮挡他眸中的杀意。狂妄者死！夏泉昂视着万丈虚空中谭云，他怒笑一声，双膝弯曲，猛踩地面，身体炮弹般腾空起来，立即浩瀚的空间之力从他体内绽放开来。顿时方圆万丈内虚空如水般沸腾了，空间之力激荡在苍穹中，吞了谭云，吞噬一切。嗖，空间幻影，空间之力弥漫的苍穹中，夏泉一分为二，接着二分四，四分八，最终八分十六。十个六下拳持剑分散开来，身体在虚空闪电玄武，运行着同样的剑势。漠然杀！十六个下拳齐声呐喊，声响震天，十六道身影成一个直径万丈的环形，青云而上，飙射万丈虚空，将谭云合围的刹那各斩出一剑。刺了！十六道摩天剑芒同时从十六个下拳剑中迸发而出，将天穹斩出十六道漆黑空间沟壕，气势骇然地朝谭云围杀而去。每一道剑芒似乎是下拳最强一击。此刻苍穹中持剑意气风发的十六个下拳神魂境弟子根本分不清哪个是真哪个是假，纵使二十多万圣魂境的各脉弟子能看出真假之人也超不过二十人。大师兄威武，必杀谭云！一名执法弟子大叫道。顿时所有执法弟子异口同声，声音洪流直冲天际，大师兄威武，必杀谭云！当执法弟子们以及多数人以为谭云必死无疑之际，谭云凌空而立，双瞳闪耀着妖异的红芒，猛然环视十六个下拳和斩来的十六道剑芒。在鸿蒙神瞳的扫视下，只有西北方一道剑芒朝自己直斩来，而其他十五道剑芒凭空消失了。同时西北方朝自己斩来的剑芒后方，下拳凌空而立，面带残忍的笑容凝视着自己，那是一种胜券在握的笑容，是将谭云置于死地的笑容。同时另外十五个下拳在谭云眼神中也消失了，但在数百万弟子的眼中依旧是十六个下拳，依然是十六道充满毁灭之力的十六道剑芒朝谭云围杀而去。实则在谭云眼中消失的十五个下拳，十五道斩来的剑芒，准确来说根本谈不上消失，因为根本就没有存在过。谭云通过鸿蒙神瞳一眼便看出下拳此攻击中蕴含着空间幻术，给人造成像是被围攻的假象。被围攻之人倘若找不到下拳的真身所在，而是盲目的迎击其他虚幻剑芒时，那其中一道真正存在剑芒会将围攻之人击杀。谭云不得不承认，一般圣魂境大圆满修士在下拳空间幻术围攻中必定毙命。他也承认下拳不愧是执法核心弟子第一强者，只可惜他遇到的对手是自己，遇到自己他注定身亡。嗡嗡，虚空震荡，
忽的，金木水火土五颜六色的五行之力从谭云体内弥漫而出。接着，风、雷、时间、空间、死亡、光明之力，共计十一种属性之力，自谭云体内犹如猛潮涌出后，钻入了他手中的紫色飞剑内。鸿蒙是神剑诀，分为四大神通：五行破灭、七脉绝杀、九脉噬仙、鸿蒙噬神。其中鸿蒙噬神乃是最强大的终极神通。谭云佯装成一副惊慌失措的样子，心神大吼道：鸿蒙噬神。接着谭云持剑背对西北方向外的下拳真身，凌空朝东南方向挥剑杀去。眼见此幕，下拳真身和十五个幻影同时激动地大笑起来：哈哈哈哈，谭云，你上当了，受死吧。倏然夏泉像是被人掐住了嗓子，声音戛然而止，脸上的笑容瞬时固化。但见原本背对他的谭云任由面前剑芒吞噬后而完好无损。鸿蒙是神。谭云蓦然转身，双手持剑对着西北方向轰然而止的千丈剑芒倾尽全力挥出了一剑。嗡轰隆隆。顿时苍穹仿佛在哭泣，天穹似乎在站立，紫色飞剑内轰然爆发出一道长达千丈飘渺般的紫色剑影，鸿蒙剑影。鸿蒙剑影散发出十一种属性之力，闪电般迎面斩在了千丈剑芒上。看似平平无奇的鸿蒙剑影内，实则蕴含着天地间最强悍的力量之一，鸿蒙之力。砰砰砰，在急促振聋发聩的轰鸣声中，鸿蒙剑影摧枯拉朽般撕溃了千丈剑芒。接着鸿蒙剑影仿佛无视时间空间的距离，朝数千丈外的夏泉溘然降临。夏泉彻底惊悚了，不可能，你怎么可能找到我的真身？本章完。第774章狂暴击杀。小说逆天至尊，作者枯崖雨木。惊恐之中，夏泉发现鸿蒙剑影死死地锁定住了自己，避无可避，唯有放手一搏。杀！夏泉遏制着恐慌，闪电般挥出了三道剑芒。砰砰砰，轰鸣声，三道剑芒在鸿蒙剑影之下脆弱的可怜，纷纷溃散无形之际，鸿蒙剑影劈在了夏泉头顶上。砰，咻咻咻，清脆却惊人之心的巨响中，夏泉的乌黑的头盔轰然爆裂，化为飞射的碎片。咯吱咯吱，刺耳的皲裂声中，他身上的铠甲从颈部开始陶瓷般皲裂，皲裂中朝整个全身铠甲蔓延。噗，披头散发的夏泉口喷鲜血，犹如一块乌黑陨石朝万丈下方的台面坠落。坠落中夏泉头痛欲裂，却是头盔爆裂后在鸿蒙剑影震力之下，他头皮开裂，颅骨实则爬满了裂纹。谭云，你究竟施展的是何剑诀？为何蕴含着十一种属性之力？为何可以斩碎我的上品尊器铠甲？我不服，我不服。夏泉砸落中惊怒交加，直到现在他都无法接受自己已败的事实。除了拓跋莹莹外的所有人皆神色骇然地眺望着披头散发踏空而立的谭云，若非亲眼目睹，否则他们很难相信圣魂境三重的谭云真的击败了圣魂境大圆满的夏泉。尽管谭云模样有些狼狈，可众人知道谭云还未发挥真正的实力。他们此刻脑海中不禁浮现出了五年半前谭云在毁灭之台上施展了鸿蒙屠神剑阵的一幕。虽然众人不认识鸿蒙屠神剑阵，但在他们看来，既然谭云现在未施展剑阵便击败了夏泉，那则说明谭云底牌还未施展。众人难以置信。众人本以为谭云会施展剑阵与夏泉厮杀，可结果并没有。徒儿，玉楼上，宇文峰君顾不上震惊谭云越级挑战的实力，他声嘶力竭地咆哮道：快逃下高台认输。数万执法弟子，执法核心弟子，有的神色焦虑，有的噙着泪水望着坠落中的夏泉，呼喊着：大师兄快认输啊，大师兄快逃下高台，快啊。耳畔盘息着师父执法同门的焦虑恐慌之音，夏泉顾不上擦去脸上的血液，凌空一翻，浑身喷涌出灵力，摇摇欲坠地朝万丈外的峰巅上飞去。谭云踏空而立，
凌乱的发丝飞扬着，他像是一尊死神，凝望着逃命中的夏权，眼神中没有怜悯，有的仅仅是无尽的杀意。夏权摇摇晃晃的飞行中，不忘回头看谭云是否追来。见谭云并未追杀自己，他如释重负。当他距离高台边沿仅剩百丈时，他速度突然暴增，朝台下激射而去，同时一道怒笑声响彻天际。谭云，我不服，我下次再约战，届时我一定要让你死。话音甫落，一声冷笑声如同惊雷炸响，可惜你没有下次了。鸿蒙神步，谭云身影一闪，便跨越了一万多丈虚空。就在夏权距离台沿仅剩一丈时，谭云从天而降，举起双臂，臂膀弯曲，双肘砸在夏权双肩上。不，咔嚓咔嚓，夏权撕心裂肺的惨叫声被两道渗人的骨裂声吞噬，却是谭云双肘将夏权双肩砸爆，血液喷溅，两根断臂掉落虚空。师父救我！夏权断臂喷血，哀嚎着朝台上砸落。徒儿，宇文峰君老躯发抖，泪染双目，哀求地看着谭云：“谭圣子，求你饶我徒儿一命啊！”谭云蔑视宇文峰君一眼，懒得搭理对方，旋即俯冲而下，沉声道：“夏权，你临死前老子送你一句话，无论谁给你撑腰，你得罪老子的下场只有一个，那就是死。”谭云凌空下坠百丈，紫色飞剑自右手中凭空消失，钻入了乾坤界中。旋即谭云猛然探出双手，捏住了夏权的头颅，用力朝怀中一拉，右膝骤然击中了夏权的面门。不啊！砰！令人脊背发寒的惨叫声中断的刹那，夏权头颅西瓜般爆碎开来。当十尊空间圣魂一起冲出尸体的时，被谭云双手纷纷捏死，飞灰湮灭。砰！谭云右脚凌空踢中了夏权的无头尸体，尸体炮弹般砸落在峰巅上执法弟子们的面前。谭云凌空而立，眺望着神色悲伤的宇文峰君，一字一顿道：“执法大长老，不好意思，本圣子又让你失望了。”谭云浑身一震，震落白袍上的血迹，轻轻地迈出一步，便出现在峰巅上，对着穆梦逸、钟无失摇歉意道：“让你们担心了。”穆梦逸上前一步，帮谭云整理着凌乱的发丝，柔声道：“没关系，只要你安然无恙，我和诗瑶妹妹就开心了。”此刻玉楼上的谭台玄重俯视谭云的眸子里充满了赞许与震撼之色。谭云果然未骗自己，他境界越高，越级挑战的能力则越强大。沈素冰凝视着谭云，眼神中流露出难以遏制的崇拜之色。在数十万气脉弟子人群中，一袭绿裙闭月羞花的钟离雨欣望着谭云，心生震撼不已。当初我是圣魂境三重境时，只能击杀圣魂境七重的对手，而他却可以击杀圣魂境大圆满的敌人，他果真是百万年不遇的妖孽。还有他身上究竟有着什么秘密，他修炼的功法又是什么谜，他是一个谜。钟离雨欣暗忖时，峰巅上执法弟子们哭声一片。夏权是执法弟子们崇拜的偶像，更是他们引以为傲的精魂，如今目睹夏权被圣魂境三重的谭云击杀，数万执法弟子有的哭泣，有的神色恍惚，他们甚至不敢直视谭云。他们一看到谭云，就会想到谭云五年多前在毁灭之台上击杀数百名执法弟子之事，想到谭云击杀执法圣子赵万杀的一幕，也会想到一年前谭云逼得宇文峰君下跪，且亲手击杀执法圣子宇文志的一幕幕。无论是今日还是以后，谭云便是执法弟子们的噩梦，挥之不去的梦魇。他们恐惧，发自灵魂深处的恐惧。本章完。第775章十六强诞生。小说逆天至尊，作者枯崖雨木。看着夏权的尸体，参加十脉核心大比的各脉弟子神色凝重，再也不小瞧谭云。玉楼上，宇文峰君想到义子之死，和想到今日亲传弟子的死，他心生如野兽咆哮。谭云，本执法大长老发誓定要将你挫骨扬灰。下定决心后，宇文峰君深吸口气，大声道：第二局谭云胜出，现在开始第一场第三局。闻言，身穿浅蓝色长裙的武魂一脉圣女洛若水
裙角飞扬，掠上了高台上。他玲珑的身姿在蓝裙的束缚下若隐若现，他三千青丝在疾风中飞舞，一张沉鱼落雁的容颜上诠释着何谓从容不迫。身为圣门武魂一脉第一美女的她，一上台便吸引了男弟子们的眼球。这样的美女可不多见，观之养眼也唯有如此。同时任何人都不会小瞧她，因为她名声在外，她上渡圣门九脉神魂境弟子大比时一战成名，成为圣榜榜首后，一步登天被册封为圣女。圣女必胜，武魂一脉数十万弟子纷纷呐喊助威。嗖，这时丹麦董颖神色凝重地掠上了高台，与落若水相视而立。董颖盯着落若水，高挑的身姿内弥漫着浓浓的杀意。圣榜之战，我输给你十遍说过，总有一天我要将你斩落剑下。落若水凝视着董颖，眼神中写满了蔑视。圣榜之战时你不是我对手，而现在你更加不是。好大的口气。董颖右臂一挥，一柄飞剑自手中凭空而出，剑指落若水，亮剑送你上路。杀你何须用剑？落若水亭亭玉立，一动不动，以上位者的姿态直面董颖。找死。董颖话音甫落，体内弥漫出乌黑的滔天死亡之力。那死亡之力宛如一团数百丈的乌云，将董颖笼罩其中。显然董颖乃是死亡圣魂。杀。死亡之力化成的乌云中传出董颖的声响，顿时死亡乌云轰然膨胀，恍若滚滚乌黑潮水，将不远处的落若水吞没。当落若水被吞噬的刹那，他留给谭云和众人的依旧是不屑。咻咻咻，倏然死亡之力笼罩的台面上，一道道死亡之力凝聚而出的剑芒或竖或斜冲天起，斩碎了苍穹，洞穿了虚空。董颖的每一剑充满了死亡的意味，充斥着强悍的气息。由于谭云灵魂强大程度只是媲美圣魂境九重，故而无法窥视到圣魂境大圆满二女的激斗过程。既然看不到，谭云干脆索性不看。就在这时，拓跋莹莹诧异的知音自谭云耳畔响起：落若水，好快的速度，好歹毒的招式，董颖药王。哥，你若遇到落若水，要小心此人，此人实力不俗。拓跋莹莹话音方落，死亡之力笼罩的高台上刻然响起了董颖惨烈的尖叫声。啊，这种尖叫仿佛董颖看到什么极为恐怖之事才会发出来的。惊恐而充满绝望的尖叫声很快便寂静了下来，旋即笼着高台的死亡之力溃散不见。当三百多万弟子看到台面上的景象时，脸色大变，皆倒吸冷气。钟无失摇、穆梦易则脸色微微泛白。谭云望去，剑眉一皱，但见董颖倒在血泊中，在他脑门上赫然有五个血洞，血液从伤口中喷薄而出，他身上其他部位却毫发无损。显然他在持剑攻击落若水时被落若水一击毙命。滴答滴答，在董颖尸体旁，落若水面无表情的亭亭玉立，而他右手五根纤细的玉指上沾满了血液，血液顺着指甲滴落在台面上，溅起一朵朵凄美的血花。圣女威武，圣女我们崇拜您。顿时武魂一脉数十万弟子纷纷呐喊着。面对奉承恭维，落若水置若罔闻，他冷冰冰的目光飘向了谭云、拓跋莹莹。这时玉楼上宇文峰君的声音响起：第三局武魂圣女落若水胜出。嗖，落若水右手一震，将血液震落后翩翩飘下高台，出现在峰巅上，在经过谭云、拓跋莹莹时朱唇轻启：你们两个最好别遇到本圣女，否则董颖就是你们的下场。闻言，拓跋莹莹冷笑道：但愿你别遇到我，否则我让你死得比董颖还难看。听后落若水付之一笑，带着不屑从谭云、拓跋莹莹身旁走过。谭云剑眉微微一皱，并未说什么。随后第一场第四局是风雷一脉圣子司马凌恒对阵兽魂一脉冯诗诗。拥有风雷双属性资质的司马凌恒和激发兽圣魂发挥十倍实力的冯诗诗各显神通，展开了惊天地泣鬼神的厮杀。经过长达半个时辰的激战过后，冯诗诗惨败，口腔中喷涌着血液，
捂着洞穿胸口的剑伤逃下了高台，倒在了血泊中。当宇文峰君宣布司马凌恒胜出后，玉楼上圣门风雷首席司马昱抚须而笑，对司马凌恒这个孙子颇为满意。嗖，司马凌恒凌空飞落在谭云身前，居高临下地盯着谭云，恶狠狠地道：蝼蚁，你最好祈祷后面对决中别遇到我，否则本圣子让你知道什么叫生不如死。话罢，司马凌恒瞥视拓跋盈盈，还有你也是一样。拓跋盈盈、谭云充耳不闻，但心中杀机喷涌。在接下来长达六个时辰的决战中，峰巅上时而喝彩一片，时而哭声四起。一场场厮杀中，有一名名强者碾压式胜出，有一名名弟子重伤惨死在高台上。日落西山，残阳如血，第一场十六局大比落幕。晋级第二场的十六人皆是强中强，天才中的天才，分别是功勋一脉谭云、拓跋盈盈全部晋级，武魂一脉落若水，风雷一脉司马凌恒、司马凌柔、歌琴全部晋级，古魂一脉苏雨潇、蒋阳城晋级，圣魂一脉东方思齐、罗胜遮晋级，兽魂一脉段飞雄、诸葛恪、金少红全部晋级，震脉冯清新晋级，气脉谢雄晋级，符脉朱君越晋级。玉楼上，宇文峰君迎着夕阳站了起来，神色肃穆，朗声道：根据大比规则，从第一场大比开始直到第一产生，中途不得间断，故而进入第二场的十六位天才现在抽签进行第二场对决。本章完。第776章强强对决。小说逆天至尊，作者枯崖雨木。随后谭云十六人分别抽签决定了对手和第二场八局的顺序。第一局，古魂一脉苏雨潇 VS 古魂一脉蒋阳城。第二局，圣魂一脉东方思齐 VS 符脉朱君越。第三局，风雷一脉歌琴 VS 风雷一脉司马凌柔。第四局，兽魂段飞雄 VS 兽魂一脉诸葛恪。第五局，拓跋盈盈 VS 司马凌恒。第六局，震脉冯清新 VS 气脉谢雄。第七局，圣魂一脉罗胜遮 VS 丹脉金少红。第八局，武魂一脉落若水 VS 谭云。十六人得知自己对手后，有人喜有人忧，有人激动有人凝重，尤其是之前扬言要灭杀谭云、拓跋盈盈的司马凌恒，当得知对手是拓跋盈盈时显得格外兴奋。反观落若水测试谭云，原本冷冰冰的容颜上泛起了令人脊背发寒冷的诡异笑容。谭云缓缓地测试落若水，嘴角微微上翘，划出一道冷漠的笑容。玉楼上，宇文峰君朗朗之音萦绕在峰巅上，久久不散。现在本执法大长老宣布第二场第一局大比正式开始。话罢，峰巅上观看的三百多万弟子安静了下来。对于众人而言，能一睹各大天才的对决风采，那是一种莫大的幸运。嗖，古魂一脉圣子苏雨潇、古魂一脉蒋阳城一同掠上了血迹斑斑的高台。苏圣子，蒋某自认不是您对手，蒋某认输。蒋阳城深深鞠躬，低头间眼神中掠过一抹不甘。他乃圣门古魂首席苏流年的亲传弟子，自负若手段尽出，未必输给苏雨潇。可是苏雨潇乃是苏流年的玄孙，不得已蒋阳城选择了认输，也同时让苏雨潇不耗一丝实力晋级第三场。蒋师兄，承让了。苏雨潇上前一步，微笑着扶起了蒋阳城。蒋阳城抱拳道：提前祝圣子进入八强。话罢，蒋阳城灿烂一笑，掠下了高台。本执法大长老宣布第二场第一局苏雨潇胜出。宇文峰君宣布道：嗖。苏雨潇掠下高台，出现在峰巅上，蔑视谭云，低声道：你最好祈祷你别死在落落水手中，否则若遇到本圣子，你会死得很难看。面对挑衅，谭云无动于衷。他猜测，无论是之前挑衅自己的落若水、司马凌恒，还是现在的苏雨潇，应该知道五年多前和一年前那些想杀自己的蒙面黑衣人之事。现在本执法大长老宣布第二场第二局开始，宇文峰君之音再次响起时，
一抹丽影掠上高台，化成了圣魂一脉圣女东方思琪。其不仅是圣女，亦是圣门圣魂首席东方上智的孙女。与他对决的符脉朱君月，则是圣门符脉首席朱道生的嫡孙，亦是圣门符脉圣子。玉楼上，东方上智测试朱道生，阴恻恻的道：“朱首席，本首席的孙女乃圣门圣魂一脉弟子中第一人，本首席善意提醒你，赶紧让你嫡孙认输吧，省得丢掉性命。”哼，朱道生冷哼道：“那本首席也好心提醒你，还是让你孙女认输才是，不然我嫡孙可就辣手摧花了，不知好歹，死了活该。”东方上智话音甫落，朱君月已经掠上了高台，与东方思琪激战在了一起。好，高台上传来一阵虎啸声，却是朱君月上身衣物纷纷爆裂，那虎啸声正是从他胸膛传出。只见朱君月胸膛上刺绣着一个图腾，图腾内一只骇人心魄的双头虎仿佛活过来般咆哮着，顿时一股股恐怖的气息自朱君月体内弥漫开来，使得方圆万丈虚空战力中皲裂。有点意思，看来符脉也的确有高手，竟然懂得将符炼入朱君月体内。谭云望着朱君月身上的图腾，心生诧异之际，峰巅上弟子人群中传来一道道惊恐的之音：“你们快看，朱君月太恐怖了。”众人视线中，朱君月体型暴涨丈许大小，全身钻出厚实的蓝色长毛，而他双手指甲骤然变得如同镰刀一般，幽灵玄虎，七绝闪煞，人形怪物般的朱君月带着崩塌的虚空，以迅雷不及之姿自虚空中围绕着东方思琪，以飘忽不定的身影接连闪烁六次后竟然凭空消失，任何弟子都捕捉不到朱君月踪影，就如同他从高台上空凭空消失一般。东方思琪凌空而立，神色肃穆，右手持剑，闭上了美眸，灵石笼罩着整座高台。东方思琪受死吧。倏然伴随着一道似人似兽的咆哮声，空无一物的虚空中一只虎爪撕裂了虚空，探了出来，朝下方东方思琪颈部猛然勾去。扑哧，东方思琪右手持剑，红唇蠕动，不知念叨着什么，他急忙抽身后退，躲闪不及，颈部留下一道喷血的爪痕。当众人以为东方思琪凌空倒飞节节败退之时，令人震惊一幕发生了。冰封万里，倏然东方思琪皓腕悬动，一道道洁白的剑影朝飞扑而来的朱君月斩去，剑影内涌出一股股冰冻天地般的气息，弥漫着整座高台，霎时虚空中结起了一层厚达百丈方圆千丈的冰川，将朱君月冻结其中。好，给本圣子破。人形怪兽般的朱君月嘶吼着，当时冰川震动，浮现出一缕缕裂纹，且裂纹在急速变大，仿佛数息间朱君月会脱困而出。然而东方思琪根本不给朱君月机会，他高挑的体内弥漫出浓郁的时间之力，持剑钻入了冰川内。他在冰川中如鱼得水，瞬间来到朱君月身旁，带起一蓬剑幕笼罩向朱君月。扑哧扑哧，饶命饶命啊。血液喷溅，血肉横飞，朱君月被乱刃分尸。东方思琪，饶我孙儿一命啊。玉楼上响起了朱道生心痛的哭喊声，接着玉楼上又传来东方上智的冷漠之音：“想杀我孙女，现在不敌要求饶，正是可笑。”琪儿，杀。杀字甫落，冰川中刚从尸体内钻出的十尊圣魂便被东方思琪挥剑斩杀，旋即冰川消失于空，东方思琪掠下了高台，冷视一眼谭云后驻足而立。本章完。第777章杀司马凌恒。小说逆天至尊，作者枯崖雨木。玉楼上，圣门符脉首席朱道生看着嫡孙的尸体老躯发抖，浑浊的泪水潺潺滴落。随后宇文峰君宣布第二场第三局开始，对阵双方是风雷一脉歌琴和司马凌柔两位大美女。司马凌柔不仅是圣门风雷首席司马瑜的孙女，且还是圣女，可谓是身份尊贵，可她依旧面带苦笑朝歌琴抱拳认输，因为歌琴乃是风雷一脉一名老祖的重孙女。第三局歌琴胜出后，第四局是兽魂一脉段飞雄对阵兽魂一脉诸葛恪。
与第三局一样，尽管段飞雄乃是段苍穹的亲侄儿，可他已然面对诸葛恪恭敬异常的躬身认输。这一幕令围观之人感到不解。众人可是知道段飞雄的身份，而对诸葛恪知晓的并不多。只有段苍穹、段飞雄叔侄二人知道诸葛恪乃是神魂仙宫公主诸葛羽的外甥。谭云望着诸葛恪心中冷笑，段苍穹是诸葛羽安排在皇甫圣宗中的奸细，现在段飞雄对诸葛恪如此恭敬，莫非诸葛恪和诸葛羽有关系？谭云暗忖时，玉楼上响起了宇文峰君红钟般的声音，第二场第四局诸葛恪胜出。接下来第五局是功勋一脉拓跋莹莹对阵风雷一脉圣子司马凌恒。闻言，风雷一脉数十万弟子叫嚣声哗然四起，圣子必胜，必杀拓跋莹莹，圣子您一定战无不胜，争夺第一，圣子我们崇拜您。司马凌恒摆手示意众人安静，玩味地盯着拓跋莹莹，之前我就说过你别遇到我，可是很显然苍天不眷顾你。司马凌恒霸气十足地大笑着，潇洒地掠上了高台，一挥长袍指着谭云阴笑道，准备给你表妹收尸吧。哦不对，她将会被我杀得尸骨无存，你连收尸的机会都没有。谭云淡淡道，希望你能笑到最后。说着谭云侧视拓跋莹莹，毫不避讳地大声道，莹莹杀了她。嗯，拓跋莹莹请手微点，表哥放心，我会的。司马凌恒仿佛听到天大的笑话一般，笑得合不拢嘴，啧啧，我好怕怕哦。忽然司马凌恒收起笑容，眸子里寒芒毕现，俯视峰巅上的拓跋莹莹，你一个圣魂境八重的蝼蚁，以为杀了九重境的武兵就是本圣子的对手了，真是可笑，给本圣子滚上来受死。闻言拓跋莹莹眯视司马凌恒，眸光越来越冷，朱唇轻启，找死。天族神通，天族神步，一袭白裙的拓跋莹莹陡然间浑身弥漫出一股神圣而纯净的莫名气息，他瞬间自峰巅上消失，下一刻便闪过数千丈虚空，如同鬼魅出现在司马凌恒身后，探出一根玉指朝其后颈点去。好快的速度！玉楼上司马鱼大惊失色，孙儿小心。爷爷放心，孙儿杀他易如反掌。司马凌恒口吻自负，陡然侧手转身，一柄飞剑自右手凭空而出，朝身后的拓跋莹莹胸膛刺去。面对司马凌恒的反击，拓跋莹莹一副躲闪不及的模样，任由飞剑刺来。扑哧，长剑带着嫣红的血液准确无误地从拓跋莹莹左胸膛刺入，从后背洞穿而出。见此，玉楼上的沈素冰、澹台玄仲豁然起身，二人未想到一直看好的拓跋莹莹在司马凌恒面前居然如此孱弱。莹莹！沈素冰神色焦虑地呼喊道，功勋首席别喊了。司马鱼抚须而笑，我孙儿一剑正中拓跋莹莹心脏，他已经不行了，就凭他还想杀我孙儿，也不掂量掂量自己有几斤几两。司马鱼口吻不屑之际，峰巅上风雷一脉弟子之音和众人的惊呼声混合在一起，响彻天际。我们圣子实在是太厉害了。是啊，原以为拓跋莹莹一指击杀武兵还是此度大比中的黑马呢，没想到在我们圣子面前竟然如此弱小的可怜。哈哈，非也非也，不是拓跋莹莹太弱，只能说我们圣子太强。哎，真扫兴，还以为拓跋莹莹和司马凌恒会有一场龙争虎斗呢，没想到拓跋莹莹这就要死了。可不是吗？此刻峰巅上唯有三人显得格外的平静，三人自然是谭云、穆梦易、钟无诗瑶，因为他们知道拓跋莹莹乃天族神主转世，天族是没有心脏的，且拥有着几乎不死不灭之躯。高台上，司马凌恒看着面前垂下琴手的拓跋莹莹，他右手持剑，残忍地旋动剑刃，在拓跋莹莹体内徐徐搅动着，得意忘形地仰头大笑。哈哈哈！拓跋莹莹，你就这点能耐，还想杀本圣子？你这个蝼蚁，还以为对付本圣子和对付武兵一样容易吗？不待司马凌恒话罢，倏然一道动听的冷漠之音清晰地传入每个人耳中，没错，本姑娘杀你和杀武兵一样容易。什么？众人惊悚的目光中，
但见原本一副奄奄一息低头的拓跋盈盈蓦然抬起了琴手，带着魔女般的笑容盯着司马凌恒。天族神通灭神指，拓跋盈盈探出一根芊芊玉指，闪电般点中司马凌恒持剑的右手。司马凌恒发出了极其惨烈的惊魂声：啊，你已被我洞穿心脏，你怎么可能没事？不，我的手，我的手啊。司马凌恒持剑的右手乃至于整个右臂骨骼在皮肤的包裹下寸寸碎裂。扑哧，拓跋盈盈面带杀意，右手迅即拔出洞穿胸膛的飞剑，顿时血光乍现，将司马凌恒双腿斩断。扑通，司马凌恒在杀猪般的哀嚎中刚跌倒在血泊中，拓跋盈盈便持剑带着一束绽放的血液插入了司马凌恒的心脏内。司马凌恒目眦尽裂，逐渐溃散的眼神极为复杂，有迷惑、不甘、愤怒，有惊恐、绝望，也有对人世间的眷恋。他迷惑拓跋盈盈为何被自己洞穿心脏而无恙，他不甘、愤怒的是自己根本还未发挥真正实力便被拓跋盈盈偷袭，他的意识逐渐模糊，最终投入一篇气绝身亡。本章完。第778章，谭云 VS 落若水。小说逆天至尊，作者枯崖雨木。我认输，我认输。司马凌恒的十尊风雷双属性圣魂带着求饶声一同钻出头颅时，拓跋盈盈拔出飞剑，飞剑掷出，将十尊圣魂刺穿后，飞剑洞穿了司马凌恒的头颅。至此，司马凌恒圣魂俱灭，一代天之骄子陨落。司马凌恒死的冤吗？的确冤，因为他真正的实力还未发挥出来便葬送性命。从拓跋盈盈一指击碎司马凌恒右手，然后持剑斩断其双腿，用剑洞穿其心脏，整个过程呼吸间完成。面对拓跋盈盈的惊天逆转，众人根本还未缓过神来。短暂的宁静后，玉楼上司马鱼颤抖着站起身体，浑浊的泪水滚落爬满皱纹的脸颊，长嘶而哭：孙儿，我的好孙儿啊。哥。峰巅上，司马凌柔哭得撕心裂肺，泪水簌簌滴落：呜呜，大哥。司马凌柔双拳紧握，指甲刺入了掌心，他侧视歌琴，泣不成声道：哥师姐，在接下来的对决中，若你遇到拓跋盈盈，求你帮我杀了他好不好？呜呜。师妹，人死不能复生，你别太难过了。歌琴角色容颜上泛着狠戾之色，你放心，若我遇到他一定会杀了他。这时峰巅上数十万风雷一脉弟子哭喊声一片。高台上，拓跋盈盈俯视司马凌恒的尸体：你口口声声要将我碎尸万段，不让我哥给我收尸，那现在反倒是你妹妹，你爷爷无法给你收尸才是。拓跋盈盈在司马鱼、司马凌柔悲痛欲绝中玉臂一扶，刻然上百道灵力之刃笼罩向了司马凌恒的尸体。咻咻咻，扑哧扑哧，血肉横飞，血雾弥漫，尸体化为一团肉糜。嗖，拓跋盈盈白衣飘飘掠下高台，出现在峰巅，对着谭云莞尔一笑。而这时谭台玄重看着拓跋盈盈，眼神中透露着震惊之色。他敏锐地发现拓跋盈盈后背上方才被长剑洞穿的伤口已然完好如初，仅有一些血迹。云儿的表妹究竟是何体质？他方才明明被司马凌恒一剑洞穿心脏，却和没事人一样。谭台玄重暗忖时，宇文峰君又宣布了第三场第六局大比。随即震脉圣女冯清心和气脉圣子谢雄一前一后掠上高台，二人没有任何试探便展开了激烈的厮杀。高台上刀光剑影漫天四射，苍穹被无情地摧残出一道道长达上千丈的裂纹。谭云剑眉一皱，但见冯清心被谢雄手中的血红大刀劈飞后凌空止住身形，右臂猛然一挥，霎时32柄古属性的飞剑自乾坤界中一涌而出，分散开来，布置了一个剑阵，将手持大刀的谢雄笼罩其中。嗡嗡，下一刻32柄飞剑内各射出一道道古之力剑芒，32道剑芒纵横交错在一起，威力暴增了32倍，带着方圆千丈崩塌的虚空轰然斩向谢雄。玉楼上
光头老者谢绝尘脸色大变，孙儿快认输。呐喊过后，他侧视冯倾城，冯首席，快让清心住手啊。老朽求你了。清心饶他一命。冯倾城动听之音响起时，高台上崩塌的漆黑虚空中传出了谢雄的哀嚎声，冯圣女饶命啊。嗡。冯清心嘴唇无声而动，立时撕裂苍穹的一道道剑芒便溃散了，旋即32柄飞剑化为道道流光，射入了他的乾坤戒中。扑通。失去一臂一腿的谢雄惨叫着砸落台上，旋即忍痛惊魂未定地捡起断腿断臂逃下了高台。第六局天之娇女冯清心胜出后，第七局则是圣魂一脉圣子罗圣遮对阵丹脉金少红。峰巅上多数人都知道罗圣遮不仅贵为圣子，且还是圣魂一脉一位老祖的后人。二人对决还未开始，众人你一言我一语地谈论着罗圣遮会在几息内击败在丹脉名不见经传的金少红。在众人看来，金少红断然不是罗圣遮的对手。谭云在众弟子议论声中得知罗圣遮的身份时，他也认为金少红并非罗圣遮对手。可是二人登台后一出手，谭云便知道自己看走眼了。而原本认为金少红必死无疑的众弟子也一副见了鬼了模样。万众瞩目中，金少红振振有词冲天而起，顿时苍穹狂风大作，天穹中皲裂，而他浑身爆发出万丈刺目欲瞎的金光，每一缕金芒散发着狂暴极不稳定的骇然气息，他乃犹如高台上的主宰，睥睨着杀来的罗圣遮。遮天手，司天玄枪。罗圣遮手段尽出，一只只充斥着死亡之力的摩天巨手带着骇然的威能朝金少红拍去。与此同时，罗圣遮面带狞笑，凌空舞动着一杆黝黑长枪，一道道长达数百丈的死亡之力枪影洞穿虚空朝金少红而去。给我毁。金芒万丈中，金少红犹如一尊金色战圣凌空飞出，频频挥出一道道金光四溢的摩天巨拳贯穿苍穹，倒中了一只只死亡之力巨掌，一道道死亡之力枪影。砰砰砰，轰隆轰隆隆。随着一阵急促的惊天巨响，那死亡之力巨掌无数道摩天枪影在金光四溢的巨拳攻击中脆弱的可怜，纷纷爆碎开来。怎么会这样？你实力怎么这么强大？罗圣遮惊恐万分的尖叫中，漫天金拳朝他轰然而至。毫无疑问，若被击中，罗圣遮必死无疑。公孙阳春，罗圣遮死不得。玉楼上东方上至心急如焚道，他乃是我圣魂一脉老祖的后人，你快让金少红手下留情啊。闻言，公孙阳春不露声色，旋即一道恭敬之音自金少红脑海响起。二公子，留他一条狗命，若杀了他，恐怕今后会给金族找来麻烦。听后，高台上空朝罗圣遮飞去的金少红皱了皱眉，右手一挥，一只只摩天金拳便消失不见。多谢金兄不杀之恩。罗圣遮颤抖着身体朝虚空中的金少红深深鞠躬道。承认。金少红抱了抱拳，意气风发地射下了高台。这时谭云脑海中响起了谭台玄众不确定的担忧之音。谭云，金少红方才施展的功法有些像传说中上古六族金族的镇族功法。你告诉莹莹，若接下来你们无论谁遇到他一定要多加小心。闻言，谭云重重点头，施展了隔音结界笼罩住了拓跋莹莹，将此事告知于他。当谭云解除隔音结界时，宇文峰君苍老之音再次响起。现在进行第二场最后一局，武魂一脉圣女落若水对阵功勋圣子谭云。本章完。第779章阴魔仙体。小说逆天至尊。作者枯崖雨木。拓跋莹莹神色担忧地看着谭云，声若蚊蝇地叮嘱道，落若水的速度不比你慢，还有他第一场击杀董颖时，我在他身上感受到了魔性。哥，你若是圣魂境大圆满，杀他自然易如反掌，可你现在只是圣魂境三重，你一定不能大意。闻言，谭云神色凝重地点了点头，我明白了。随后中无诗瑶木梦意忧心忡忡地叮咛着谭云，定要注意安全。这时一袭蓝裙的落若水
来到了谭云几人面前，他那沉鱼落雁的容颜上浮现出一抹诡异的笑容。梦毅、诗瑶有什么和谭云告别的？你们赶紧说，否则一旦谭云登上高台，你们可就没有和他告别的机会了。钟无诗瑶气鼓鼓的冷视线，落若水，滚，本姑娘不想看到你。这是钟无诗瑶首次讲脏话，可见他此刻内心的愤怒。落若水盯着钟无诗瑶，一字一顿道：今日你敢骂我，来日我会用你的命来偿还。钟无诗瑶耻笑道：你先活过今日再说吧。还有，若我和你一样是圣魂境大圆满，我分分钟灭了你。无知。落若水冷笑话罢，腾空而起，宛如蓝衣仙子般翩若惊鸿地飘落于高台之上。顿时，武魂一脉数十万圣门弟子崇拜之音犹如潮水吞没了偌大的峰巅。我们圣女一定可以灭了谭云。废话，这还要你说？要知道，我们圣女在上渡圣门九脉神魂境弟子大比中强势成为了圣榜之首啊。还有，你们难道忘了吗？我们圣女比谭云得到的头衔还多。对对对，你不说我还忘记了，我们圣女当初还是外门弟子时便是外门第一，后来在内门九脉大比亦是第一，仙门九脉大比还是第一，再加上圣榜之首，我们圣女已经四个第一头衔了。没错，谭云只不过是外门、内门、仙门第一罢了。只要我们圣女此度圣门核心十脉大比夺魁，他可就是弟子所能拥有的荣耀都得到了。这可是俗语大满贯啊。圣女是杀谭云，是杀谭云。耳畔萦绕着众弟子的崇拜之音，落若水微抬玉手，旋即武魂一脉弟子安静了下来。他俯视着谭云，冷然道：本圣女早闻你是外门、内门、仙门第一，今日本圣女倒想看看你在我攻击之下能不能撑过半个时辰。不能。谭云摇了摇头，肯定不能。谭云话音一顿，突然霸气侧漏道：因为老子最多让你活一刻。话音未落，谭云青云而上，悬浮在高台万丈虚空，选择了先发制人。嗡，谭云的气息瞬间暴涨至圣魂境九重，紧接着金木水火土风雷时间空间死亡光明十一种璀璨的属性之力自体内喷涌而出，在朦胧的夜色下显得格外的耀眼。谭云杀意凛然，顷刻间体表的十一种属性之力涌入右手中的紫色飞剑内。鸿蒙是神。谭云右手持剑朝下方台面上正在喃喃自语的落若水猛然挥下。谭云一出手便是鸿蒙是神剑诀的终极神通鸿蒙是神。轰隆。历时苍穹战力，一道长达千丈的鸿蒙剑影带着一片片崩塌的虚空朝落若水轰然而下。鸿蒙剑影位置，那强悍的余威已经笼罩住了落若水。阴魔仙体。落若水蓝裙猎猎，发丝飞扬，一念之间顿时高台上方方圆百里虚空中阴风呼啸，犹如鬼泣。在所有人震撼之中，落若水一双美眸赫然变成了紫色，他的嘴唇眉心亦是如此，他一双玉手已然变成了紫色，锋利的紫甲长达三寸，散发着森森寒芒。就当鸿蒙剑影降临在落若水头顶上空千丈时，一股股紫色巨蟒般的紫色魔气从落若水体内澎湃而出。紫色魔气笼罩住落若水时，纵使是澹台玄众也无法窥视到紫色魔气内的落若水。呼呼。杀。紫色魔气滔天起，随着一道阴森的令人发指的女音，那团紫色魔气竟然悍然迎向了鸿蒙剑影。这一幕非同小可，众人皆惊。众人对谭云鸿蒙剑影的威力记忆犹新，未想到被紫色魔气笼罩的落若水竟然不躲不闪地迎接而去。令众人更加想不到的是，那团紫色魔气迎击在千丈之距的鸿蒙剑影上时，随着急促的巨响，剑影竟然土崩瓦解。好强的魔性。谭云俯视着直冲而上的紫色魔气，瞳孔骤缩。魔气滚滚，那团紫色魔气轰然暴涨开来，吞噬了方圆万丈虚空，吞没了谭云。在众人视线中，高台上空只有滔天紫色魔气，无法看到谭云，
落若水。沈素冰谈台悬重，目梦呓，中无诗摇，坐立不安，神色凝重至极。此刻身穿滔天魔气中的谭云，双目迸射出妖异的红芒，在他施展鸿蒙神瞳之下，他隐约捕捉到了一道鬼魅般的蓝色身影朝自己闪电般冲来。谭云心中一凛，其速度之快，自己施展鸿蒙神步也有所不及。受死！发丝乱舞的落若水瞬间出现在谭云面前，一双恶魔般的紫瞳盯着谭云，右手化爪，紫色指甲印在了谭云胸膛上。咔嚓！清晰的骨裂声中，谭云胸膛塌陷，扑出一口血液，却是落若水五指击断了谭云四根肋骨，五指血淋淋地插入了谭云体内。滚！谭云双目赤红，左拳朝恶魔般的落若水面门轰出。砰！落若水右手插入谭云胸膛，左手一番化掌，倾尽全力拍中了谭云左拳。死！草好强！谭云疼得倒吸口冷气，他足以毁灭下品尊气的一拳，竟然不敌落若水充满魔力的一掌。谭云左拳皮肤皲裂，血肉脱落，裸露出森森指骨。杀！谭云忍着胸膛上的痛，右手持剑带起一道剑弧，闪电般横斩落若水颈部。落若水紫瞳中闪烁着嗜血的光泽，他发丝舞动，身体后仰弯背若弓，同时将插入谭云胸膛的右手五指血淋淋地拔出，险之又险地躲过了被一剑割喉的厄运。与此同时，落若水柔弱无骨的右臂竟然如同蟒蛇般急速缠绕在谭云持剑的右臂上。啊！谭云发出一道痛苦之音，却是落若水缠绕谭云右臂的胳膊猛然一拉，霎时谭云右臂上血肉脱落，血液喷溅中，谭云整条右臂右手变成了白骨。本章完。第780章，无不变色。小说逆天至尊，作者枯崖雨木。接着落若水如蛇般的右臂恢复了正常，迅即将谭云手中的紫色飞剑夺走，抓在手中。赢！紫色飞剑在落若水手中震颤着想要挣脱，落若水手中喷出一股紫色魔气，宛如紫色纽带缠绕在了紫色飞剑上，将紫色飞剑丢下虚空。砰！落若水凌空一旋，蕴含着狂暴魔力的足尖轰然踢中了谭云下巴。噗！谭云下巴皮开肉绽，露出了白骨，身体后仰被踢飞之际，落若水面带残忍笑容，蓦然探出左手抓住了谭云的右脚后，左手一拉将谭云凌空拉了回来。嗖！接着落若水以谭云不可企及的速度出现在谭云上方，一双紫瞳中闪耀着失灭一切的魔意。去死！他那冷漠无情的声音响起时，右脚倾尽全力地踹中了谭云头颅。砰！沉闷的凿击中，谭云七窍飙血，身体翻滚中从万丈虚空的紫色魔气海洋中宛如血色流星坠落。砰！高台震颤，谭云后背着地，重重地砸在洁白的高台上。此刻他尤为惨烈，他左手五指血肉脱落，整条右臂血肉消失，只有完整的白骨。他胸膛触目惊心的五指血洞内，血液汩汩喷薄而出，而他耳鼻、双目中也有血液流出。云儿，谭台玄重豁然起身，心生焦虑。谭云，哥哥。峰巅上，木梦呓、钟无诗摇、拓跋盈盈心痛得无法呼吸，瞬间泪崩。谭云。玉楼上的沈素冰望着谭云，他发出一道杜鹃泣血般的哭声。各大首席面带冷笑地看着沈素冰，其他弟子亦是看向沈素冰，各有所思。有的猜测，不会是沈素冰这个冰山美人对弟子动情了吧？更多的认为，沈素冰能坐上圣门功勋首席之位，皆是拜谭云所赐，故而看着惨烈的模样，他才如此失态。这一刻沈素冰不在乎别人如何想，他泪水潺潺滚落，泪水模糊了视线，哭泣道：谭云，我们不比了，呜呜，你快逃下来。木梦呓、钟无诗摇、拓跋盈盈哭泣着附和：谭云，听首席的话，快逃下来啊。哥哥，呜呜，快逃下来啊。你要活下来还有太多的事情要你去做，这些你都忘了吗？在木梦呓几女哭泣时，
玉楼上想杀谭云的各大首席不禁流露出了笑容，若非谭谭玄仲在场，他们定会捧腹大笑，尤其是宇文峰君。反观想将谭云拉入自己阵营的冯倾城、谢绝尘、公孙阳春、朱道生则愁眉不展，不知想些什么。峰巅上数十万武魂一脉弟子和想让谭云去死的弟子们，则是一副大快人心的模样。众弟子很想笑，只是他们发现了玉楼上淡台玄仲铁青的脸色而不敢吱声。高台上七窍流血模样惨烈的谭云依旧一动不动地仰躺在地，气息微弱，似乎生命垂危。尽管谭云断了四根肋骨，模样甚是惨不忍睹，不过他岂会如此矫情，被落若水如此轻而易举的击垮？不，当然不会。谭云之所以躺在地上佯装重伤，只是寻找一个施展鸿蒙屠神剑阵的机会。他清晰地感受到高台上空紫色魔气滔天滚滚中，落若水的灵石在死死地锁定住了自己，若自己有所行动，他定会给自己致命一击。谭云佯装重伤最重要的原因是，从方才和落若水交手中，他清楚即便自己施展鸿蒙神步，速度也不如其快。这时魔气宛如紫色骇浪朝两侧翻滚蜷缩开来，露出了踏空而立恶魔般的落若水。当落若水的模样映入众人视线时，峰巅上包括武魂一脉在内的弟子感到毛骨悚然。若水究竟修炼了什么功法？好可怕。是啊，魔气滔天，摄人心魄，我甚至不敢看他，他给我的感觉太强大了。在多数弟子战战兢兢的颤声议论时，落若水俯视着峰巅上的慕梦逸、钟无诗瑶、拓跋盈盈三女，他发出了刺耳的阴笑声。哭什么？他还有一口气在呢，待他彻底断气了，你们再哭不迟。倏然一道沉喝蓦然炸响，贱人你放心，老子就算断气也会先看到你断气。哭成泪人的慕梦逸、拓跋盈盈、钟无诗瑶、沈素冰娇躯一颤抖，急忙抹去泪水注视高台。鸿蒙屠神剑阵。这时仰躺在地的谭云猝然凌空而起，接着乾坤戒指闪烁间，金木水火土风雷、时间、空间、死亡、光明十一种属性的极品宝器飞剑从乾坤戒中闪烁而出。十一柄飞剑宛如盛开的花朵，呈环形朝四周飙射之际，玉楼上武魂首席魏延大吼道，若水快毁他飞剑，不要让他布置剑阵，一旦他布置剑阵，后果不堪设想。在魏延提醒时，心思缜密的落若水已然提前付出了行动，魔气滚滚中他力影一闪便越过了五千丈虚空，又找闪电般捏住了一柄金属性飞剑。谭云，今日你死定了，本圣女根本不给你布置剑阵的机会。落若水说着五指用力，硬生生间飞剑捏爆。啪啪啪，旋即落若水右臂一挥，蓦然苍穹中紫色魔气中冲出了十一股紫色蛟龙般的魔气，其中十股洞穿虚空，将悬浮在虚空中的十柄飞剑尽数毁灭，而最有一股魔气带着崩塌的虚空从天而降，轰向谭云，速度之快令人咂舌。嗡，谭云体内澎湃出浩瀚的淡金色灵力，刚在体表凝聚成一个直径百丈的防御光球时，那紫蛟般的魔气便摧枯拉朽地轰爆了灵力光球，狠狠地轰击在谭云胸膛。噗噗噗，谭云连喷三口血液，身体炮弹般被轰飞数百丈朝台下坠落。谭云，慕梦逸、钟无诗瑶以灵石笼罩着谭云，察觉到谭云没死时，二女喜极而泣，因为谭云眼看就要坠下高台，一旦坠下高台便意味着认输，届时落若水便不能再杀谭云。在二女和拓跋盈盈、沈素冰心中身负重伤的谭云，在不能施展剑阵之下被轰下高台自动认输已是最好的选择。该死，苍穹中恶魔般的落若水发出道不甘之音。他本以为方才一击可以让谭云身体爆裂圣魂俱灭，未曾想谭云肉身如此强悍并未死。当他和所有人知道谭云即将掉下高台留下一条小命时，随后的一幕令所有人无不变色。本章完。